起来！你干什么呀，小白？你到底要干什么呀？ 腿疼了，看样子恢复的不错。你醒醒，你才是真正的公主，外面那个假公主，天天装模作样的，恶心死我了！我看连你那个青梅竹马，生不作，生不幼的，也快把她当成真公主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别，我晕，你别要。我看你们凡人，不都是这样做的吗？哎呀，好了，不管了。总之，你给我打起精神来。有什么呀？ 不就是灵灯丢了，又不是第一次丢。我不是因为灵灯丢了，那是因为什么？九云大人他把你给绿了？哎，哪儿学这么一个词儿？我可能真的没有这个能力，我被二蒙骗，被左相骗。 保护不了猫猫，也杀不了丽媛，还伤害了傅九云。你还打碎过我两次。哎，哦，对啊，不好意思啊。你看，我什么都做不好。嗯。你还点头。我就是想。 如果我再这么继续下去，有一天会伤害到更多的人。所以这些天啊，我一直都在想，很认真的在想，可能命中注定，我只能过平凡的日子，苟且偷生吧。你可不是什么平凡人，你是几千年来唯一一个打碎过我白月星云镜的人。小川，从前你生人选死路，尚且要去便去。 是吧？就是。方小月，切！这次你是怎么发现的？就他那才情，能说出那样的话吗？说的没错，说的没错啊！我，哎，最后一句话可是我发自内心说的。成事不足败事，是他逼我的，你也知道，他这个你也是个没有底线的人。是他逼我的，你也知道我是没有自由的。我逼你的。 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，你们都是好人，是我错了，好了吧？我知道好，里外不是人，还成了你们吵架的罪魁祸首了。行了，以后不许这样了，下次没有下次，听见了没？好，我保证，以后。没有以后。啊，没有以后，没有以后，我不会再用仙术了。哎，行了，我要吃鱼抓鱼去吧。听见没？去抓鱼啊！哎，九云大人。 小川说的可是让你去抓鱼，可不是我。我去就我去嘛，是不是？公主大人，您这要吃红鲤鱼、黄鲤鱼、花鲤鱼还是绿鲤鱼啊？想吃驴。驴？抓驴去，抓驴去喽！
他可大好了，看起来比以前还快乐一些，每天种菜种花，跟普通的农妇没什么区别。这不挺好的吗？看来他是打算长期居住于此了。你们俩就踏踏实实的过日子，待他百年之后。 我总觉得哪里不太对劲。嗯，好香啊！有没有我的份儿啊？我们小川都好久没有给我做糖醋酥肉了。就你嘴馋。 要是难过的话，就哭出来吧。难过，哭什么呀？你没看这么大烟，我眼睛不迷啊。烟熏的，快来给你吹吹。不让你吹。吹吹有什么的？不用不用。吹吹。 尝尝，怎么样？好不好吃啊？人间美味。那跟你那仙山青露比，如何？这么说吧，一尝秦川菜，天下百味衰。来，川儿，你也多吃点儿，最近你都瘦了。 九云，你可喜欢现在的日子？嗯。松花酿酒，春水煎茶，像现在这样，在香曲山，男耕女织，平平淡淡。和谁呀？你啊。 怎么，你不想啊，川儿？我何曾不想？只是吃肉，哈，最大一块留给你了，尝尝。吃肉。那。
现在连公主都要我替你当，还妄想以灵灯拯救苍生，你配吗？一个年轻的姑娘，不懂得国仇家恨，也是正常。你不想复国了吗？我可能真的没有这个能力。老妈，保护不了猫猫，也杀不了丽媛，还伤害了傅九云，我什么都做不到。傅九云，我说你是不是被秦川那个小丫头片子给传染了？很久以前，他问我，仙为什么不逐妖？我回答他，三界殊途，各自有各自的道。可谁又曾想，有朝一日，他竟会有与我同样的境遇，同样的敌人。试问，这三界之中，又有谁能逃得过命运的轮回呢？兄弟，这不叫轮回，应该叫因果。打从你看到他第一眼开始，他的命运就已经被你改变了。也许他与国师为敌，就是你赋予他的命运。快到中秋了呢。中秋佳节，万家团圆，眼前这一片祥和，难免不让人心生艳羡之心啊。川儿，你羡慕吗？羡慕啊。那我来帮你实现啊。我们也来生两个。滚。好了，不逗了，我们去过节吧。神仙也过节啊？当然了，神仙还有休沐和巡驾呢。走。过节了。我先说，没有。不用仙术，这是什么东西做的？这么臭啊！猪皮。猪皮！哎，干嘛呀？我好好兔子都给我弄花了。拿来，给你改良笔。嗯，笔。九云大人，嗯，你怎么画什么东西都像小川啊？连个兔子都不放过，是吧？既然这么像春儿了，那我们再给他左手上加个铃铛，嗯，右手再加个白虎，嘴上呢再挂一个糖醋酥肉。哎，你们就放过兔子的。哎，这兔子可是给小白的，你可不能拿。小白，接着，哎，给我，又杠上了，就不给。傅九云，你给我，小白，接着。小白，你别跟他闹。给我，哎。
什么意思？别说话，闭好眼睛，一路往前走。哎，往左边点。哎，我眼睛痒。哎，别摘，别摘。啊！都说了别摘了，看把你吓的。放轻松，就跟平时走的一样。 不要，明明刚刚走的挺好的，怎么，非要我抱着你啊？进来试试，对，就像这样。 看样子是不怕了，那我们就玩点更有趣的，走。好。不是，傅九云，你是不是疯了？这么高，大雪怎么办？我……你呀，就是变着法让我抱着你。我没有。嘴硬啊。 小白，有小孩被吸食灵力了。什么？哎，就是他！小花，醒醒！他是被人吸食灵力了。小花，川儿，让开。 终于醒了，是谁干的呢？这么着急吸人灵力的，还能有谁？山主，川儿，照顾好小花，我和小白去去就回。好，走。好了好了。
还说自己是什么大罗神仙呢，自己有心事不也藏不住吗？怎么不能跟我说啊？我对你有什么好藏的？可我总觉得你怪怪的。我知道了，不会是因为我在天上亲了你，然后你有点难以自持，然后小鹿乱撞，然后整颗心都在砰砰砰的跳吧？小鹿乱撞，怕是老鹿乱撞吧？好了，水儿，你呢？回去早点休息。梅山这个家伙呀，还要找我喝点酒。好啊，你去吧。乖乖等我。老乡们，咱们抓紧点时间干啊，还有很多东西没有干完呢，咱们呀争取早点完工。师傅，好嘞，你看这样行吗？来，哎，好，可以。志川，一会儿记得把这个东西给拿上，别忘了啊。啊。做成一盏灯，牵成了相思。冥冥之中，梦里共煮三千尺，纷纷细雨迟，彼岸花又是，忘记了谁发过的誓。我会追随你，直到今生今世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我的小厨娘怎么变成木匠了。我房刚没柴了，我过来拿柴呢，也顺便帮帮忙。傅九云大人大驾光临，找我有事情啊。从一相遇一开始，提起的每个字说都是只说不离的样子。秦川回来帮忙。哦，来了，待会再说啊。川儿，昙花一现，雨季时留深海的字，渲染了曾经化作诗。几百成年天门字，多想一生死，任由光阴白发丝。九云。小白，你都没有什么话要跟我说吗？你是来跟他辞行的对吧？这么大的事你不敢跟他说也就算了，怎么连我也不说呀？我昨晚一晚都没睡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九云，也带我去吧。你明明知道那个地方你不能去，却偏偏还要担心我。你擦了。晴川，小川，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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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川，小川，川姐，小川，小川。川儿，小川，秦川，秦川，
川儿。怎么这么小心？没什么了，都是小伤。哎，对了，你早上要跟我说什么来着？啊，没什么，就是我的镜子丢了，想借你那个铜镜用用。你不是有小白吗？小白，小白是照妖的，怎能够照出大人我的风神俊朗啊？害白嫂。就是因为害臊，才没说出口。反正我也不想要了，给你吧。嗯。虽然我不想要了，但这个也是大黎的至宝，你好好保存着，别搞丢了。放心吧。收着吧。我会把他带到最后一刻的。啊？没什么，我帮你吧。啊，不用，我自己来。怎么了呀？你困，你回房间去睡。我困了，我走不动了。那你嘴上说着不要，身体却很诚实嘛，盛情难却。下去。下去。你下去。好。傅有云，你干什么呀？我已经不是当年的我，我也不怕你。你不怕我了。所以我才要看看，一会儿你要怎么对付我。过来。过来呀。可以就这样一直陪着我呀。准备好了吗？走吧。
小白，傅九云呢？他出去了。出去了？什么时候出去的？多久回来啊？什么时候回来？要是我知道就好了。出什么事儿了吗？没有啊，他出去办点事儿，让我好好照顾你。那他。时光倒转，映成双。